丸原在手，为人扑双飞。小鹿临香粉，春风拂画衣。青丸原在手，为人扑双飞。散抛残石似神鸦，门前春水白瓶花。岸上无人小艇斜，商女经过江玉木。散抛残石似神鸦，黄莺久住回乡时，欲别平笛四五声。好去春风湖上停，柳条藤蔓系离情。黄莺久住回乡时，欲别平笛四五声。落日夫归白鼻豚，紫絮毛花飞入门。浅溪幽响出离根，西家老妇闲无事。落日夫归白鼻豚，卷帘飞入两蜻蜓。小山如画仿眉清，已润梅台雨乍晴。满户风来潮未退，卷帘飞入两蜻蜓。魂梦到沧州，一身文采一长留。却使闲身不自由，永日翠笼相并睡。岂无魂梦到沧州，风味江思度别言。双井茶芽行古田，蓬莱相近倦人天。蜘蛛正苦空庭阔，风味江思度别言。垂条春雨一一说，燕子今朝又作歌。牧笛声中他浅沙，竹篱深处暮烟多。垂条春雨一一说，燕子今朝又作歌。见人惊起入芦花，江头落日照平沙。潮退渔舟歌岸斜，百鸟一双临水立。见人惊起入芦花，人闲牛亦乐，随意过前春。秋晚到深春，吹柯不到门。人闲牛亦乐，随意过前春。雨余春水满，朝来池上有新句。火速报教同社之，昨夜雨余春水满，白鸥飞下力多时。主人登高去，鸡犬空在家。行至菊花潭，春夕日已斜。主人登高去，
鸡犬空在家，人牛相对眠，山村柳絮天，稚子习耕田，饭罢日停午，人牛相对眠。浪打鸳鸯，鸳鸯偶，双宿双飞双厮守，牧地风波两下分，雌雄隔水都回首。寻香，行遍江村未有梅，一花忽向暖枝开，黄蜂何处知消息，便解寻香隔舍来。一方丝罗巾，千百春蚕命，仙家住处绝尘寰，野雁人间沙叶天，自知藕丝三指愣，可怜辛苦舍春蚕。反哺，乌鸦乌鸦对我叫，乌鸦真真笑，乌鸦老了不能飞，对着小鸭啼，小鸭朝朝打时归，打时归来先喂母，母亲从前喂过我。指引向谁去，元好问云，太和五年一丑岁，与傅氏并州，道逢捕雁者云，今日获一雁杀之矣，其托亡者悲鸣不能去，竟自投于地而死。语音买得之，葬于汾水之上，累时为时，号曰雁丘，并作雁丘池。问世间情是何物，直教生死相许，天南地北双飞客，老次几回寒暑，方乐趣别离苦，旧中更有痴儿女，君应有语，渺万里层云，千山暮雪，指引向谁去，横汾路，寂寞当年箫鼓，荒烟依旧平楚，招魂楚歇何嗟及，三鬼暗啼，风雨天也度，未信语，婴儿燕子俱黄土，秋千万古，唯留待烧人，狂歌痛饮，来访雁丘处。兰中渔阁，我哀兰中阁，闭口护残枝，又哀网中鱼，开口吐微湿，枯肠比交病，过分我何得，相逢未寒湿，相劝此最急，不见芦怀甚，征胡似征鸦，作客皆忍笑，昆然发其命，
不见王五子，每食刀而赤。琉璃载征豚，终有忍辱白。卢公信韩漏，衰发得满泽。五子虽豪华，未似神以气。先生万金币，护此亦已缺。一年如一梦，百岁真过客。君无废此篇，言师边度籍。黄口无宝旗，梁上有双燕，翩翩雄羽雌。衔泥两船间，一朝生四儿。四儿日夜长，所食生滋滋。青虫不易捕，黄口无宝旗。嘴爪虽玉璧，心力不知疲。须臾时来往，犹恐朝中饥。辛勤三十日，母兽雏渐肥。喃喃交言语，一一刷毛衣。一旦雨一层，饮上停数滋。举次不回顾，随风四散飞。雌雄空中鸣，声尽忽不归。却入空巢里，周啾中夜悲。燕燕耳勿悲，耳当反自思。失耳为雏日，高飞悲母时。当时慈母念，今日耳应知。石上山童睡正浓，柳岸春波夕照中。淡烟芳草绿茸茸，饥餐渴饮随时过。石上山童睡正浓，白云明月任西东。白牛藏在白云中，人字无心牛亦同。月透白云，云影白。白云明月任西东，一曲生平乐有余。漏地安眠亦自如，不劳鞭策永无拘。山童稳坐青松下，一曲生平乐有余。牧童归去不须牵，绿杨阴下古溪边。放去收来得自然，日暮碧云芳草地。牧童归去不须牵，羌笛声声送晚霞。骑牛以礼欲还家，羌笛声声送晚霞。一拍一歌无限意，知音何必古纯雅。牛也空惜人也闲，禽牛已得到家山。牛也空惜人也闲，红日三杆犹作梦。边神空遁草堂间，一阙造新情。
雨过花天色，风来竹作声。小窗无个事，一阙造新情。春娇草未鲜，日藏耕作罢，闲步晚风前。牛背安眠好，春娇草未鲜。春塘，春流一夜水平低，菱叶纵横杏带齐。吩咐儿童须爱惜，莫驱鹅鸭欲前溪。客来不入门，坐爱千年树。茅屋两山间，草草避风雨。客来不入门，坐爱千年树。草不知名，略似兰。隐寺村小园绝句云：春草自来山不尽，与花无爱不妨多。深得司马温公所云：草非爱足不山，包容气象。周瑜，汝兰周嬴与庐江何某书，劝令蔡石曰：爱之大者，莫过死生，生之所纵，无于性命，性命之于彼急切，滋味之在我可奢。丈人于血气之泪，虽不深见，至于沉浮夜里，不能不取备图门。才备之今到手，犹为连氏所弃，生性之一起鸾刀，临父慈心所忍。周瑜虽饥，非自使之草不食。闻其风者，岂不使人多愧？丈人得此有数，聊复片言发其耳。何不补之？鲁公为中牢令，专以德化为礼，不任刑罚。河南尹元安闻之，疑其不实，因使人往监之。公随行见墨，具作丧下，有志过指其旁，旁有儿童，其人曰：儿何不补之？而言直方将除，其人渠然而起，与公爵曰：所以来者，欲察君之政绩耳。今黄不犯境，此一义也；化及鸟兽，此二义也；庶子有人心，此三义也。久留徒扰贤者耳，还复俱与壮白安。犬死同汝途。郭士协，太原人，家门雍穆，妻室同居。犬死同汝，乌鹊同巢。时人以为一感之应。纵虎，贞元十四年，深州多虎，白昼噬人。周穆王征
大修擒虎踞，有老竹丁某擅为陷阱，一虎坠井中，丁方备酒俯视亦坠井中，虎瞪视丁，丁告之曰：尔若率群辈远离此土，则不杀汝。虎何之，众以绳引丁出，并填土于井。虎乃出，奋踞直腾，叫嚣而逝。自是群虎摒迹，山野厌然矣。此乃信诚交感所致耳。旧疑，二宋幼时有胡生见而谓曰：小宋当回天下，大宋亦不失甲科。后时云年，大宋又遇生，生惊曰：公封神一息，能活数百万命者。宋笑曰：贫汝何力及事？生曰：公事私之。大宋抚思良久曰：寻前堂下有以学，为暴雨所侵，无系边竹为桥，以度群蚁，由是以命获权，得亏此夫。生曰：是也。小宋今岁故当守节，然公终不出小宋下。彼畅地，小宋果众倒选宪章，太后当朝，未不可以帝先兄，乃大宋为第一，小宋为第十，使信生不忘。灵犬一，隋炀帝时，闽中太守郑绍养一犬，怜爱过子。绍有仇家，薛元周怀刃欲杀绍，未得其便。一日绍将出，犬夜衣不放，绍怒，令人扶犬一柱。出大门，犬撤断绳而走，衣前夜绍衣不令去。绍一之，犬呼嚎吠，跳身出咬杀元周。绍搜元周衣下，果藏有短剑。灵犬二，唐时杨包旅游客七家，七家贫无以供客，欲杀犬为馔。犬向包跪其前足，包一之，其犬归。居年余，包妻有外遇，与外男合谋杀包。某夜包睡，外男怀刃入室，犬咬伤其足，又咬伤包妻足。包醒而收之，得刃告官。妻与外男皆治法。灵犬三，记录鸡续一犬曰黄耳，机关京师久无家信，系于犬曰：汝能其书持取消息否？犬喜摇尾，鸡作书
乘以竹筒系犬颈，犬出驿路，驰往鸡家，取回书归。人行往返五旬，犬才二旬余。后犬死，鸡葬之，人呼为黄耳种。灵犬四。青州老人朱先生以卖药自给，每携一妻一妾一犬来于各地，至某地有匪杀山人，尽夺其资，犬奔还家，以爪剖地，哀鸣不已。家人引犬告光，光遇犬，如主人得非为匪所杀耶？犬摇尾引众至埋尸所，既又前导，尽获匪党。灵犬五。唐宗宗时，谏议大夫柳超得罪折岭外，以一犬二仆自随。二仆欲图其资装，谋奉毒药于谏议时，未尽，犬咬死二仆。后数日，照射还京。叟种，曾武帝忌害王申辩，王咨属吏扬州刺史臧彪亦败走。彪与妻杨氏及所养犬名黄昌者，入匿落耶山中。曾文帝且张昭达领千兵重构之，并屠其妻，彪眠未起，黄昌惊废，劫来便列一人，众侯即死。及彪被害，黄昌嚎叫撕彻，宛转血中，记账。黄昌又俯伏踵间，嚎叫不肯离。灵鸟。唐明皇时，长安杨崇义妻刘氏与邻人李私通，欲杀崇义。一日，崇义醉归，刘氏与李杀之，埋枯井中，同仆皆不知，唯一鹦鹉在架上。刘氏故令同仆觅夫，并告官。官日夜捕贼不得，一家减效。架上鹦鹉呼叫，杀家主者刘与李也。官捕二人拷问，被招实情，遂知二人于法，并奏明皇。明皇为鹦鹉于后宫，封为绿衣使者。张说作《绿衣使者传》。双红，天津一人得一红，其雄者随自起家，哀鸣翱翔，抵暮始去。次日又自，一人并捉之，见其身颈俯仰，吐出黄金棒定。一人悟其意，乃曰：“是将以赎父也。”遂并视之，两红徘徊，如有悲喜。
睡双飞而去。一人称金，得二两六钱强。亦情了何之，而钟情若此。悲莫悲于生别离，物亦然耶。除暴，天津某寺鹳雀巢于池尾，殿上城陈中有大蛇，每至鹳雏为吉时，蛰出吞食竟尽，鹳悲鸣数日乃去，如是三年，料其不复至，而次遂巢如故，即雏长，蛇又蜿蜒而上，鹳惊飞直上清明。俄一大鸟必遮天日，从空脊下以爪击蛇，蛇首利堕，大鸟振翼去，鹳从其后，若将送之。灵珠，江南宿州苏溪口，名被杀，投丝于井，光焰无凶手。夫一株奔至马前，啼甚惨，众议驱之不去。光曰：“树有所束缚，朱贵前蹄，若叩首状。”光命谁之行，朱起前导至一家，排妇入，朱奔卧他前，以嘴逆地出刀，血迹上心，致其人殉之。果杀人者，乡人亦知，各出费养猪于佛舍，号曰良猪。十余年死，四身已堪埋耶。旧巷，广中有猎人入山，偶卧气息，不觉沉睡，被向来鼻射而去，至大树下，顿首一鸣，群象纷至，四面旋绕，若有所求。前向瞻视树，俯视人，似欲其登。猎人足踏向背登树，不知其意向所在。少间一酸泥来，每向皆浮，酸泥则以肥者将视之，象站立无敢逃者，唯仰视树上猎者，因望酸泥发一奴，酸泥立意，诸象沾空拜舞，猎者乃下，象复伏以鼻牵衣，似欲其成。猎人遂跨身其上，象行至一处，以蹄穴地，得脱牙无算。猎人下树至矣，象乃复送出山，始返。皆闻乡人张帆侨居新州，夜徒赴，时日君难请，粮食缺乏。张玉轮春购得一怀胎母猪，宰之，腹中出猪儿十多头，尽售于市，获利数百元。后数日，张携数百元再往轮春购猪，一去多日不返，家人四处寻找，
自衣向树园，剑张身首异处，手足四分五裂，挂于树上。人贤卫士，屠诸之报。翩翩新来雁，翩翩新来雁，双双入画楼。刀借床间住，茶饭不相求。娇儿戏庭前，莫将金蛋投。狸猫穿花阴，鱼乳素无求。和爱共相处，美景可长留。阳春不得则，万物皆悠游。打扫群蚁运粮食，驿路多缭绕。行行重行行，历尽崎岖道。渐近已学边，有人来打扫。扫入本鸡肋，斜向桶中倒。群蚁命如何，下文无人晓。此路不通，蜜蜂嗡嗡飞，平铺玻璃窗。不知玻璃间，淡暮窗外光。此路原不通，何苦费力量。我告蜜蜂言，左门通回廊。蜜蜂不听话，碰壁力转墙。行将笑处住，头破流脑浆。求生不顾死，可笑亦可伤。快把窗子开，放他还故乡。还我小宝宝，一猫生二子，相貌都很好。儿童放学归，大家争来抱。母猫紧紧跟，口中咪咪叫。好事声声说，还我小宝宝。运粮，古瓶插鲜花，供在窗棂侧。闲来共观赏，怡然亦自得。谁知花瓶下，原有蚂蚁穴。瓶底当穴口，恐到被阻塞。群蚁正运粮，有家归不得。负重团团转，四面无从入。穴中亦有蚁，盼待心正切。欲出寻伙伴，无门不得出。一段狼狈事，无人助一急。谁能行方便，移平开蚁穴。十倍滩边有大蚌，其壳厚且尖。潮平浪静时，暂壳望青天。若有暴敌来，立刻紧闭关。至位有宝藏，生命得安全。谁知东陵耳，十倍来滩边。瞥见一大蚌，子不笑颜开。俯身如石界，取蚌投竹篮。提篮回家转，先把炉灶燃。
头棒入沸汤，任他受熬煎。棒死人自乐，共葬汤未鲜。受香时，有摇名腰花，诸罗之甚长。有摇名羊尾，绵羊之膀胱。有摇名猪脑，诸罗之脑浆。故名思义时，头足不能长。兰桃，儿童玩之鸟，常现细缠腰，伏在窗棂上，欲飞不能高。猫儿欲捕蝉，蝉儿苦兰桃。试看此景象，谁人不心焦。叹劳，笼中蓄大鱼，尽在河岸边。河流深且广，活水来源源。专待嘉宾至，烹鱼见时鲜。此鱼似死囚，刑期尚未宣。亲友来叹劳，再见恐无缘。旧伤，写亡新诗篇，歌笔独闲吟。夫见书案角，有物正移行。是已不像已，是盈不像盈。俯首仔细看，景象令人惊。两椅相扶叶，旁山向墙阴。一椅已受伤，肢体正软筋。二椅衔其竹，努力向前进。急欲扶回家，回家好养病。小虫之附助，此情甚可敬。始信寒食者，无不惧人性。国狗，迂街乳小狗，行步何赤处。近前仔细看，一足上屈曲。应是贪口食，惨遭棍棒补。人为万物灵，狗是小牲畜。狗无大罪过，何必越其足。狗伤不足道，人心太残酷。叫哥哥，捉得叫哥哥，禁闭在竹笼。爱听蛐蛐声，玄之在画栋。日久心阑珊，饮食忘记供。虫声苦饥渴，奄奄不能动。欲死不及死，比死更苦痛。恶养众生者，罪比杀生重。牛的贡献，牛奶味鲜美，营养人之身。牛皮用途广，制品坚且精。牛角与牛骨，工业之所珍。自己不吃饭，终身是农耕。牛为人服务，可谓忠且勤。不敢讨功劳，但求免死刑。
小白兔，我是小白兔，寄居在人群，身上有长毛，质比羊毛巾，年年被人捡，日日产量增，织成线衫裤，衣被及裙身，躲我身上暖，我绝不怨人，但愿屠刀锋，免得是我身。毛之物，人身之衣，羊身之毛，呢绒蔽鸡，到处畅销，比棉温暖，比绸煎牢，人人爱用，产量丰饶，羊之于人，可谓功高，何以报之，一把屠刀。好春光，蜻蜓蝴蝶两飞忙，铺叶窗花是静香，枝上莺啼娇艳语，声声歌颂好春光。双双瓦雀入门来，桃花零落梨花开，点点飞红衬碧台，地僻家贫人不到，双双瓦雀入门来。福寿，蝙蝠西古屋，蛰伏过三冬，春夏成夜初，翩翩飞碧空，不识人间数，为人除害虫，人人应爱惜，此福与福同。阿黄闲散远来迎，黄梅时节绿成荫，贪看青山坐小亭，牧地云腾时雨降，阿黄闲散远来迎。退化，蠢蠢毛丛丛，娇儿莫杀伤，春来画彩蝶，点缀好风光。明日是中秋，闲院续双鸦，雌雄长相逐，主人勤照拂，不忘未雨浴，只为愁佳节，肥鲜可果腹。明日是中秋，人笑鸦鹰哭。私隐，娇娃夫金夫，有人赠悬梁，原来是鸦丝，映着电灯光。长歌当哭，身在樊笼，心在灵谷，望断家山，长歌当哭。现千百年来席上肴，杀鸡不必用牛刀，可怜背上生双翅，不会高飞上碧霄。白鹅，白鹅是英雄，阔步大道中，望见汽车来，昂首又挺胸，司机忙刹车，不敢冲其锋，白鹅奏凯归，
鸟儿复于鱼。黄昏平铺秋千索，唯爱娇娃纤手香。烟雨莺啼蝶舞忙，氤氲佳气好春光。黄昏平铺秋千索，唯爱娇娃纤手香。秋声凄艳，捉得金铃赏好音。琉璃小笼巧装金，金铃奏罢无聊赖，遥梦秋郊草露平。复曹，谁家自子太无聊，偷把蝉杆毁鹊巢。鹊命屈威人不息，童心残忍最难消。上坡，老驴吟瘦净皮穿，车重坡高欲上难。多谢路人垂爱惜，肯将一臂挽车栏。钟声击棒，谁家顽童恶作剧，长绳系住蜻蜓脚，侥幸逃得性命回，终身束缚百不脱。送以还家园，放学归来早，慈母相见欢。替儿挂书包，劝儿吃糕团。忽见书包上有椅正盘旋，惶惶如丧家，急急如求援。此以家何在，家在客桌边。偶然出门游，爬上书包园，被我带着走，道路几万千。我已安抵家，此以还家难。已亦有慈母，正在望儿还。不见儿归来，望眼将欲穿。念此心不安，高团难下咽。连忙用指匣，情已居其间。持匣返学校，送以还家园。显微镜中，闲来暂诗篇。随意自逢勇，肤见书页上有物软软动。其色如墨点，其小如针孔。显微镜下看，一看心头悚。此乃一生命，形似小甲虫。白体俱王背，头角合峥嵘。急忙向前走，惶惶如有盈。躯体虽甚小，禀命与人同。清风翻书页，小虫扑诗踪。众浪大化中，不知其所终。重生，道旁有二柳，枝叶何愁觅。八月飓风吹，一柳当夭折。
光杆一二丈，历尽三冬雪。谁知春风来，杆上嫩芽出。行人皆歌颂，天地好生德。含笑向朝阳，一群牵牛花。含笑向朝敦，雁舍交青露。仙野爱杀人，须知群花命，寄托在一根。一旦根断绝，花叶皆凋零。此花虽渺小，象征人世情。运经西养料，苟且言残生。有人患其病，连日睡昏昏。神经失知觉，饮食不能吞。全赖葡萄糖，注射静脉针。艳艳瓶中花，亦有此病人。花叶虽完好，枝下已无根。运经西养料，苟且言残生。欣欣向荣，窗前瓦缝里，生长一茎草。嫩叶何青青，长枝何窈窕。迎风晴拜舞，映日如微笑。全靠雨露恩，供给之养料。此草何名称，我也不知道。但喜天地间，欣欣生意好。花蔓在空中，摇曳向秋光。一丛牵牛花，生在粉墙旁。攀援竹钉头，渐渐爬上墙。竹钉已爬尽，生意正未央。花蔓在空中，摇曳向秋光。好比无衣儿，企图独彷徨。空三小节，一朵蒲公英生在深山中。花瓣金黄色，枝叶绿青葱。当路亭亭立，含笑向春风。夫有游山客，大步登高峰。芒鞋脚力重，花姿当其冲。栗子尽摧残，美景一场空。菊尾犹开卧地花，鹏飞耕作回风舞。菊尾犹开卧地花，秋尽草根烧不死。春来枯木又生芽。鱼淡小鱼，小鱼淡虾蛆。茫茫世界，芸芸众生。生沉悬殊，弱肉强吞。苟正滋稳，胜于刀针。
思及禽兽，岂不顾人？善复生者，先复人群。月子弯弯照九州，几家欢笑万家愁。作罢互生话，凭栏书胸襟。俯仰天地间，遥闻悲叹声。声从远方来，尽是不平宁。贫富何悬殊，苦乐太不均。大鱼啖小鱼，弱肉强者吞。娑婆世界中，火热雨水深。安得大宝筏，普度诸众生。寄予慈悲者，护生先护人。延年益寿，有生必有死，何人得临长？当其未死时，切勿加杀伤。自生复自死，天地之恒常。万物敬天年，盛世之嘉祥。